嗨嗨，欢迎回来。我们今天要聊的东西就是在大赛或是平时的比赛场上会遇到梗要预防的事情。对，就是我们最近将要我们马来西亚要有那个地区的那个锦标赛，对，就是在5月11号，没有猜错，不是没有猜错，没有记错的话是11号跟12号，然后我会放那个地点跟时间会在那里，然后有兴趣的你们可以去看看。如果你们大家就是有新手想准备去参加的话，你们一定要注意的几个事情。第一件事情就是你们要在比赛，不管是大赛还是普通的店铺比赛的时候，你们要注意一件事情，就是你们的卡套，不，尤其是带大赛，你们要非常注意这个事情。你们的卡套就是尽量要干净跟整齐，因为如果有时候我知道有些新手或是你们的那个budget 不够，就是你们的那个钱不够，你们的卡套没有的换还是怎样，你们的卡套用了很久很烂，然后你们是需要去换的。如果你们参加大赛的话，如果你们在店比赛可能那个店可以接受的话就无所谓，但是如果你们在大赛里面，你们是要把你们的卡套弄干净跟整齐。个人建议的话，你们可以尽量去用这种就是单色的卡套，就是只有一种颜色的，然后这种卡它会比较便宜，而且你买回来的时候，他们通常一包的这种卡套里面，他们都会有100张，然后你们就算坏了的话，你们更换比较容易。如果你们是比较有经济能力的话，你们可以去买那种就是他们官方出的那一种卡套，然后就是可以用那一种。但是你们就是你们要记住，就是你们要保持你们卡套的干净。第一样事情就是这样子。第二样就是你们要注意到的一个东西，就是因为在我们马来西亚，我们有积分赛跟那个地区赛嘛，就是最近的话，因为如果是积分赛的话，他们是打3盆2胜制。如果你们打3盆2胜制的话，你们这个事情你们要比较注意，就是有一些玩家，虽然在国际里面那种专业的玩家他们都会这样子做，但是就是如果你们自己本身，你们在一场游戏里面，你们在比赛里面，你们是已经有信心在赢了，但是对方他们可以选择不要让你赢，但是他们自己也不输，就是他们会拖时间，他们会跟你耗那个时间，就好像你已经把你的回合做完了，到对方的回合，对方就会抓着一张卡，想个1分钟或30秒，他在使用一张卡，他在卡组里面找卡或是找 Pokemon 任何东西的时候，他们就会一直翻那个卡组，一直翻，翻到30多秒、40秒 ，OK， 他们再选择一张牌拿出来，拿在手上嘛，他们在想，然后再放回去再翻。他们这样子的动作就是为了拖你的时间，因为在大赛里面，在就是官方的比赛里面呢，他们是积分制的，只要你不输的话都有分数，就是如果你赢的话分数自然多，但是如果你跟他们是有算时间嘛，对不对？如果是他们的那个一场游戏的时间到了，然后双方都打不出一个结果的话，对不对？就代表是打平手的话，双方都有分数，但是问题是在这里，你已经是稳赢了，你已经100%觉得你可以赢对方了，就是你赢的分数自然比较多嘛，是不是？因为在Pokemon 的卡牌游戏里面，他们是算积分，你积分越高的话，你可以出国打比赛，打更大型的比赛，因为他们在全世界大赛里面，你赢的是有奖金制的，好像是，所以他们就会靠这种方法，就是一直跟你打平，就是拉平那个分数，拉平的分数他们就自然就是好像这一场我跟你都拉平分数嘛，对不对？他们是3盆2胜制，如果你赢他一场，他下一回合就拖你，在第二回合又拖你，这样至少他只输一场，然后他后面还有2场是打平的分数，他后面再赢多几场，他分分钟就是有机会可以挤上32强、16强这样子，他们就是靠这样子挤上去上面。所以如果你们遇到
在赛场上遇到 有人在拖你时间的话，你们可以做一样事情，就是举手叫裁判来，跟裁判讲你怀疑他在拖你时间。但是你要就是可以讲到一个比较确实的一个动作，就是对方在做的动作，然后你才可以叫裁判。不然的话你无缘无故叫裁判来，然后你就是怀疑人家，但是人家却没有的话，会比较不好看，而且分分钟会给裁判就是警告或是怎样。所以这个事情就是避免自己尽量不要去做这一种角色，然后也可以去玩那个环境比较开心一点。所以如果你可以赢就赢，如果你觉得你可以你输的话，就尽量不要去拖别人拖到这样子哦。如果你真的是自己想不到办法，就是想不到策略去赢别人的话，一个不小心时间又到了的话，打平这样子是无所谓。不要很故意的去拖别人，我觉得是一个非常非常非常而且不礼貌的一个事情。因为对手比你有实力，你却靠这种烂招去赢别人，我觉得是非常不好。虽然我会就是讲到很多那种比赛型的选手，但是我就是不喜欢这种就是拖时间的人。如果我是输的话，我就输，因为就算我拖那个时间，我拿到那个打平的分数，我上到32强都没有用啊，我根本没有那个实力，就是没有这么大个头，不要再戴这么大个的帽子。就是你没有实力就不要上去，在那边浪费人家的时间，你不如给那种有实力的上去更好，对不对？这个是比较属于比赛型的选手在做的事情啊。如果我们这种玩欢乐的玩家是还好，就是我是不会再拖人家时间，因为我平常打比赛都是很快就结束这样子，因为我是想东西比较直接一点的，所以这个就是我们要比较注意的事情。然后第三样我们要讲的事情就是态度。我们在比赛场上，不管是不是官方的或是官方的，我们都要注意一样事情，就是态度。态度就是你会令到别人不喜欢你，或是你会得罪到很多玩家，这样子你以后去到又遇到他们的话就非常不好。因为我记得我听我朋友讲他们游戏王之前的大赛，好像有一个很好笑的事情，就是他们的态度比较有点就是过于嚣张还是怎样的，然后会就被那个裁判警告这样子。所以态度是很重要的。加上之前我玩别的卡牌游戏的时候，打大赛的时候也是有注意到一些很拖人的那个玩家，态度也是很不好，然后裁判会直接警告他，就是不尽量不要这样子的态度哦。加上就算裁判不管你都好了，你这样子去得罪人也是不好，就是尽量不要太嚣张，尽量友善一点。如果讲对方不想跟你热络的话，就是他不想跟你讲这样多，这样你就自己就不要讲这样多，就自己玩自己的咯。如果对方很愿意再跟你交流跟聊天，都没有太多的那种争夺的那种心情的话，是还不错的一个游戏体验呢。就是你玩完，就算你输赢，你的心都不会这么的不开心不爽这样子。所以态度是非常重要。然后还有一个事情，就是态度之余还有一个事情包括在里面，就是你洗牌的时候，我们平常洗牌是这样子洗嘛，是不是？如果你有些那种比赛型的那种很没有什么没有素质的玩家，我觉得是有一种很过分的玩家，他不管你的牌组怎样，他就直接拿你的牌，然后就这样子，就是直接拿来切，就是我们所谓的 size offer， 就是这样子，就是拿上来那样子切进去，拿上来切进去，拿上来切进去。其实这样子的一个洗牌方式啊，你自己做是非常没有问题的。你当你想要洗对方，因为如果你靠这种方法洗对方的牌，洗到人家的牌不好你而赢的话，其实我觉得就是比赛的时候会有人靠这样子去赢啊，因为他们为了赢不择手段嘛，是不是？但是如果你要这样子，你是这样子的人，你想这样子去帮人家洗牌，或是你觉得你习惯了你是这样子洗牌，你想要帮别人各牌，因为我们会双方让双方各牌的嘛，对不对？你要这样子各的话，首先问对方可不可以
拿你的牌组，赛 suffer 就是这样子洗，可不可以？如果对方同意，你就去哦；如果对方不同意的话，这样你就这样子洗哦。不然的话，有个方法就是肯定可以的，你直接把它就是放在桌子 table suffer， 叫做我们自己叫做 table suffer， 就是简称华语叫做桌洗，我也不懂怎样讲桌洗，就是分散啊，就是你放在桌子上放六个或八个，然后这样子一直放。如果对方不给你这样子洗的话，是不是？或者是因为如果你不问对方啊，你直接这样子洗啊，对方不开心的话，他会记住你，或者是他会直接骂你，他会跟你讲不要这样子洗，不可以，我的那个卡套很贵，我的卡套你洗坏了你怎样办？如果你这样子洗的话，你自己动作太粗鲁，你这样子一打，然后那卡凹掉怎样办？你是不是赔？所以这样子的话会很容易造成那个争执口角上的问题。所以如果你要这样子洗，记得去问对方可不可以。如果他不可以的话，你可以做一样东西，就是直接放在桌子上洗，放在桌子上分。这样子洗的话跟那种方式是差不多类似的，所以记得如果你要这样子洗，先问别人可不可以。因为我有朋友就是很傻，他曾经就是自己这样子洗，自己哦这样子洗，因为他太粗鲁嘛，这样子洗，然后洗到他的那个牌歪掉去，棒。所以你们这样子洗的时候，因为我知道其实也不是很多人都会这样子洗，但是你们这样子洗的话注意一下，就尽量不要去让对方不舒服，感到不舒服或是不开心，就是这样子。然后尽量经过对方同意去做那个事情，所以就是态度要好，要友好，尽量友好一点。我知道比赛型的选手通常都非常的嚣张，对啊，大部分那、啊、不是讲所有啊，就一部分的人都很嚣张啊。我自己有遇过很多那种比赛型选手，一开始就脸出出看这里，那样子问你哦，然后就是不好哦，那样子不好。然后你现在讲的就是第四样，其实还有很多种。很多东西可以讲，就是关于比赛，在比赛的时候你们要注意的事情。但是我现在讲的那种比较重要，就是如果你打大赛的人，他们会比较介意的事情，就是这就是我前面提到那三样哦。然后过后这个就是我要第四样我要讲的，就是你们做每一张牌的时候，因为我知道有些人玩很慢，有些人玩得很小心，有些人玩得很快。当你玩快的玩家的时候，你们要注意一件事情。我们平时在练习或是打普通练习赛的时候，我们可以，如果对方是你朋友或是你认识的人，他们可以让你回溯，可以让你坐回去一步或两步。打大赛的时候，官方大赛的时候，尽量不要这么做，尽量不要回溯你的动作，尽量把所有事情做得小心翼翼。你叫一张牌放出来，然后你在牌找了够让对方看，然后再放上手，这样尽量把每一个牌的规矩跟动作做得干干净净干净利落。不然的话哦，他们会有很多那种恶劣的玩家。我刚才前面有讲过有一两种的恶劣玩家，其中一种就是他们会抓你的小动作，你不小心把你的牌推倒，不小心你抽牌的时候不小心因为太黏而抽多两张，他们会立刻裁判 judge， 他们会叫 judge， 然后他们就 judge 来问你什么事情，你要讲哦他弄牌跌倒哦，你要讲裁判通常会很好人，如果你的失误是比较小的话，他们会跟你讲哦 warning 一，就是让你警告不懂两次或三次的时候，他们就会跟你讲哦他们就会这样讲 disqualify。 裁判如果发现你的那种失误很大的话，他们会直接讲会让你做出一些好像上次大赛这样子，那个他我记得我没有知道详情是什么，我只是知道上次的那个大赛，在欧洲大赛的时候，他们那个冠军赛的时候，那个对方做出一个东西，然后裁判直接判就是好像是让对方拿掉两个奖励牌。所以这种事情很危险，在你们打大赛的时候，你们会很随随地因为这种小动作，然后对方刚好你遇到那种很恶劣的玩家的话，他们会一直抓你，然后那个裁判会直接淘汰你，或是会做那种就是惩罚的那种东西啊，就是你会受到惩罚。所以
尽量在你比赛的时候把你们的动作做小心翼翼，然后不，我知道有些新手玩家可能你们就是新嘛，你们新手，然后你们不敢开口还是怎样，如果对方做错东西的话，记得第一时间叫裁判，让你做一个动作，你找东西，你找错了，然后对方你已经在做下一个动作，好像因为你找了上手嘛，是不是，然后你那个用完的东西已经丢掉，然后你在已经在做另外一个动作，对方发现的话，对方叫裁判的话，其实你很大机会不会被判到你有失误，因为是对方没有发现。所以你们在大赛的时候，你们要记得一个事情，就是对方的失误是你要顾，不是裁判顾，因为裁判不可能每一个桌子都有一个裁判嘛，是不是？所以对方当对方失误的时候，你没有发现，你后面输掉的时候，你们才发现，你叫裁判的时候已经太迟了，因为已经过了，已经过了那个台名，已经过了那个时候，所以裁判是不会判那个人失误而淘汰他，因为是你自己没有去发现那个失误。所以如果你们发现有什么失误的话，要当场叫对方停下他的动作，然后叫裁判问他是不是有失误，还是这样子的那个规矩是不是对的，因为有时候会用错规矩，那个牌的规矩，因为牌太多种嘛，你们会记不住所有的规矩，或是有些规矩你们会比较不这样讲不肯定，然后所以如果你们发现有任何的失误的话，你们记住就是叫对方停下手上的动作，然后叫裁判，如果他不肯停的话，你可以直接叫裁判，裁判会来到你跟他讲，对方不肯停他的动作，裁判会直接判他的，这样子他会更亏，记得这个事情。所以以上，因为5月11号要来了嘛，然后那个马来西亚的那个地区大赛在5月11号，然后会有香港跟台湾的朋友来我们这里一起打大赛，然后所以我们可以一起交流，然后马来西亚的朋友也对他们好一点，不要这么的失礼，让我们马来西亚人比较失礼，就是态度不好啊之类的东西。所以大家记得要做个很好有素质的玩家，而不要做那种很恶劣的玩家。所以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如果大家想参加的话，记得去参加报名啊。他好像是有那个预前报名，预前报名的话就是他参加的话要给报名费，这一次的因为大赛参加的话要给80块马币报名费，如果你们预先报名的话好像是才60块而已，60马币。所以如果你们想参加的话，当他的那个预先报名的时间出来了，我会把我那个 link 就是那个连接写在我的那个脸书专页里面，所以大家可以去看。然后如果想参加的话，记得预先报名的话比较便宜，如果你在当天报名的话要需要80块马币，所以会贵20块马币。所以今天的分享就是大赛应该注意的事情就到这里，然后喜欢的话记得按赞留言分享，还没有订阅的话记得订阅，然后今天的影片就到这，拜拜啦。